因出演日版新一吻定情而人气暴涨的新一代男神谷川雄辉第二次来到上海，为自己的首本官方写真集 UK Be Nature 进行签售会。格纹西装搭配花衬衫，小哥一出场就把现场人山人海的女粉丝们迷了个神魂颠倒，看来女粉丝们的苦苦等候都是值得的。